我们来关注骤然紧张的离以局势。以色列国防军称，黎巴嫩真主党今天向以色列北部发射了约20枚火箭弹，其中部分火箭弹被以军拦截，其余落在开阔地带。以色列北部地区拉响防空警报，以军随后对火箭弹发射地进行了打击。同一天，黎巴嫩真主党宣布，当天凌晨使用法迪一和法迪二型导弹对以色列目标发动袭击，袭击目标包括几个军事基地和机场，最远目标为距黎以临时边界60公里的奇库伦地区的军工厂。